阿蛇，还习惯吗？再往那边摆点。对，差不多。你看一下。阿蛇，就往你转身。哇！哇！是不是还可以？哎，我下来。没事，忘掉，我们都不记得，挺好的。这个是我给你发的视频，职业就是没有失误，跳的跳的。我自己都没想到啊！可以。哇！老妹儿，咱没见过雪怎么办？没见过这么小的雪。没见过雪啊！不知道这有 WiFi 啊？都挺会省钱的。我先把这些吃完。这也没有事，没说就是零卡，来吧。一点也不把俺毕竟我拿我当外人。没把你当外人，怎么？知道在这是什么意思呢？你就在这比量一下，那就比量一下我的视线，就是看在这儿，然后再看这个方向。对，他已经成功的把咱俩都带成东北话了，这种感觉。不是，我觉得我们俩被他绕进去了已经。没有。不当跑过正头。疼不疼啊，宝宝？来，跟放下吃。你帮我吹吹。好，再来一次。到这儿了。拔下来吧。叔可以做到别人做不到的。叔叔会变魔法。我给你变啊！笑，你看。在这儿。来，抱着我这个今天，我把你抱过去，我们3个人。来，跟姐姐抱在一起了，姐姐。这样吗？一家3口人。他不是烫你啊，这样会不会像中抱小孩一样？他这么躺着？这样。到这里啊，对。刚才我就说，不可能是这个。我妹没什么，只喜欢这样。确实，我长得还可以，一定要说吗？必须说，那怎么好谦虚呢？本来就长得可以。那从这里上去了，腿还挺长的。对不对？好。哎，那你们对鞋手打扰一下，之前我想在这边就把鞋子弄掉，会比较好看一点，对不对？我帮你。预备，3、2、1。我去。好，正好对手起来了。哎呦，哎呀，哎呦，但要看到，不然冬天呀，我里面肯定穿秋裤。姿势待会是这样吗？那我要什么姿势好看？就是精美弓箭步。这样子是 OK 的吗？对，这样可能比刚刚好看。美人鱼。连屁股会。
开机。你现在没躲开啊？哪些？第一个。我了？没躲开。是吗？我怎么人家了，失忆了？再来一场。听上了。啊？真的吗？啊。好的，没有的。首先和我说自己很好，买点好吃的，想可以拿樱桃。真少了。行，一会儿给你买。你说什么？下门客家的锁骨。我们随便聊点什么吧，就没话说。没搬家了，出头了。冲过去抱他呀！他同意。他喜欢我。添加了。哦，玻璃杯2球碎。你们考虑你旁边这个人的心情。喂，现在没法叫救护。你看。这还得。那我要好好想戏了，现在调两姿势啊。1分多哈。哇，一会儿看点对视的时候那家。马上，我把那降下来啊。Easy, Chinese win。啊，真的漂亮。对啊，来。看，看到不力没有？我都说我可以，人家不信。前进，不要太完整，你自己看。我这个咬的是硫磺的。小果，哇，哎呦！我看到他了。我走了。哼，慢点啊！啊！怎么了？怎么办？看到了，看到就看到了。还挺准，哇塞！ No.你看，先习惯一下。OK 啊。好了，我们和好了，给你吃樱桃。 然后期待一下。OK。然后就如果是他在车里伸出脑袋，会不会太不好？哦，伸出脑袋亲啊，那不还是他错过？没好好吃饭，没多出去，让我担心你。好了。哦，对呀。嗯。忘记了，太远了。你怎么离那个地方那么远？我手上还没够着，我快把我腿拿不出来了。
两位，哎到，来我们位置可以了。往那边走，你进来，来这边请，来这边请。那不是红的，那不是红的。那左转呢，还是直行呢？要左转，来了来了，来准备，开机。我觉得这场戏要是拍的厉害就行了。他可能我后背，然后我们就得一路啪啪啪啪。哎，你叫我干嘛？真是假的、啊！我就从那边一路把你拽下来，然后我说过了，我就把你拽回去。于是我在后面滑倒，在前面拖着。我把你拖住。刚刚那个真的不是我演的。哎，你害羞加滑倒。对。你先靠在这边。那这个也是这样吗？我跟你讲，贴在背上。蛮高的。拿两只手。三米高吧。这个抱上那个位置的时候，就要转到那个位置。对，挖一点点，挖一点，挖一点。对，他不接太多吧？对。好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好 ，OK。对。对啊，我们飞起来。对。上马。你不用，你啥也不用动，你就把手放在。对。哎，是不是？对。就这样，好不好？好的，开心吧。那个，没事。哇，谁流汗？尽量不咖啡。那时候就有停，然后再停1秒。3、2、1，开始。第二天早上起来做饭，发现林一阳在里面。就是看棍子。看，好球！直接选择左旋一下。好了，还有不好意思，哎，这个规则不允许。等会儿可以打，等会儿这样，有些白球一直摆的太刁钻了。接一下。这样，你现在不对，这样子，好。很好。好。看，
运气选手。我又抬了。进了，进了，上周他进了，没错。好，行，还习惯吗？再往那边摆点。对，差不多。你看一下。好，行。就往你转手。是不是可以？哎，我的！忘掉，我们都不记得，挺好。行不行？我给你发的视频，职业就是没有失误，跳的，然后他我自己都没想到。可以。等一下，我每次往前走一步，再来一次，这周回来的。这哪包？录这个，这个录音老师，这不是啊？我给你。可以。好，开始。哎，可以啊。来拍吧。好看。神功大成，来这个。这玩意儿练了一晚上。那就这个不错。你别给我镜头了，求求你了。我们见过好几回了，腻了。看，别在乎我。应该是你要吃不了，我不会。我要吃蒸羊羔。这是我讲真路眼。今天你过生日，要不？过生日咱们跟我俩做一顿，他是我。哦，对了。要不这样吧，你进去做吧。大家每次他要比赛，那会儿你还尝一口你的面，然后念给他看。车里面等你们。别走了。别给我镜头了，好不好？求求你了。手在这儿，我拉你，好吧？你不用伸手，我会拉住你。我要害安保了，等上来。衣服笑。难聊，我们见过好几回了，腻了。我哥为什么比赛？大庭广众的，别说